有个采猎走靠，啊，这一般我们讲它以前八大禁法，啊，那就是八大，啊，八大我们有示范过，当地几样，那现在来示范一下采猎走靠，啊，大概是怎么样？那采猎走靠原则上是叫做市渔嘛，当地几样叫市政，啊，市政，那采猎走靠叫市渔。市渔的话，它就是在这动作用的会比较危险，哦，那一般如果彭丽吉案没有熟练的话，那采猎走靠就容易伤到对方，啊，哦，伤到对方啊，哦，所以你一定要在彭丽吉案有相当的基础以后，那才练，采猎走靠，啊，哦，采猎走靠。那我们来示范一些采猎走靠的啊一般的用法啊，也不要讲太深，那就采啊，采就是会有一点加速，哦，会有点加速，会偏往下往后，哦，往下往后，哦，所以采会那个加速度啊，哦，加速度。猎哈，猎有点是反方向啊，只要两手有点反方向啊，都可以是猎，哦，所以当这样哦，它有力量啊，我要做猎的时候，这样就猎了，这样，啊，这样也是猎，啊，这种也都是猎，啊，所以这样，啊，这样猎就打它，啊，就猎它。也可以上下，好，哦，他就被我猎到，啊，不过你们在用这个都要小心啊，好，哦，这个就猎，好，哦，就猎，我就是比较用这个走关节，啊，哦，比较用走关节，啊，哦，所以你就想办法走关节怎么进去，啊，哦，走关节要有点突出去，啊，哦，突出去，啊，哦，这个想把我猎到。方向，那是还要表演的。OK， 没问题，没事的。好，这样的。哈哈哈！你俩给。好，所以走呢，就是，好，哦，去这样去，这个也是走，啊，哦，这个也是走。再一点啊，这样。啊，哦，这个就走。那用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，所以尽量不要去打伤人啊，这样的方式啊，这样。一般最常用的就是肩靠嘛，啊，就是肩靠哦，所以肩膀要往他身上去，啊，往他身上去，啊，所以你就是要找机会，好，啊，像这个也是机会了，就进去，啊，就靠，啊，就去靠。啊，所以你只要想进去，你就去找空隙，啊，这个也是，啊，就进去，啊，那也可以把它稍微门路打开，哦，这样，来个，开了一慢，它就过去了，啊，要小心哈，啊，就是不要真的伤到它。